今天晚上大家晚上好哈，现在是晚上8点钟，我们的今天的这个活动呢就要正式开始了。我们天上是线上谈哈，就是准时开始。我们今天的这个题目呢，就是疫情下的一个安身与安心。我们今天有这个是一个疫情的专题的系列了哈，所以我们前一阵子有请了这个中医的哈。然后今天我们的是谈这个关于这个心理方面的，就是在疫情底下心理的健康问题，这个也是值得大家关注的。然后今天我们是请到两位心理师心理治疗师我先介绍一下哈，第一位是梁耀文先生哈，梁耀文他是在2016年的时候就毕业于这个精英大学哈，这个硕士学位了。然后他2016年就已经开2018年就开始做这个心理临床心理师。然后临床心理师就是会提供这个心理咨询方面的这个心理疾病方面的这个帮助了。然后他也是也在一些 NGO 里面也有做过这个服务哈。然后另外一位主讲人呢是陈如香，陈如香呢是之前在我们的马来西亚国立大学UKM 毕业的2014年毕业这个博士的学位哈。然后现在是在这个公立大学马来西亚公立大学UTM 做这个心理辅导科系的一个讲师他是一个讲师，然后同时呢，他也有提供这个心理辅导这个工作。其实他从事这个心理辅导工作已经有21年的这个资历了哈。所以今天晚上我们很荣幸请到这两位一个年轻人为一个资历也相当资深的两位主讲人前来。那我就话不多说哈。就是我先稍微我们就进入那个主题。我们知道在这个疫情期间呢，其实我们从去年到今年已经陆陆续续已经几次的两次最严重的一个行动管制令，而这一次的行动管制令都几乎都有3个月两三个月然后也有很多这个时候出现很多所谓的这样的报道，就是一些家庭不和谐啦，有家暴啦，或者离婚啦，或者是甚至还有一些自杀的一些新闻哈，一些案件，所以我们都社会都对这个相当的关注，所以我就把这个时间交给我们的第一位主讲人，梁耀文，我们的临床心理师，那时间交给你。Hello，耀文，你那边先，忘了开麦哈，好，对。谢谢英伟的这一个介绍哈，也非常感谢现在在线上一起陪着我们观看的各位的观众。那晚上好，那我是耀文，那我是一个临床心理治疗师。那刚才英伟里面所提到的，其实今天我们整个的主题是想要知道，在疫情底下，我们如何去安住我们的心这一个部分。那我们也知道，其实在整个疫情下来，现在年多了，它整个完全影响我们每一个人，在不同层面上，心理层面上啊，在我们的生活上啊，在我们财务上等等。那去到比较那一个严重跟比较伤心的地方是，当它已经造成了我们有这一个严重的心理压力，甚至到了轻生的地步。所以今天我们会看到很多不同的团体，包括今天龙雪华堂，他也会想说，我们可以不可以一起做一些事情来提升这一个大众，对我们心理健康这个意识。所以在这边，可能我会先跟大家分享一下，究竟现在马来西亚整个的情况是怎么样的一些小小的数据。所以其实，在这一边，大家可以看到。马来西亚其实，在2011年的时候，我们有做过一个调查，这个是10年前的一个调查会发现到，有12个百分比的这个人民呢，其实有表现出这个忧郁跟焦虑的状况的。那去到2017年的时候，短短的7年里面，它上升到了29%，
他去到一个怎么样的情况呢？其实就是说，哎，每十个人里面就有三个表现出有这一些忧郁或者焦虑的情况。那在我们再看一看，到2019年的时候，马来西亚我们又再做的另外一个调查，我们就发现到儿童有 42.4 万的人就是420千的这一个人，5岁到15岁的儿童有面临这个心理健康的危机。那去到成年人的部分的时候，有接近50万的人其实已经有出现了一些忧郁症状的困扰。所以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差不多90多万整百万的人，其实在不知不觉当中，我们的心理情绪上有承受着非常大的压力。而这一个是在还没有疫情发生的时候，究竟疫情发生过后我们的情况又是怎么样呢？它又会让到我们发现一些什么样的伤心的这个事情呢？我们可以看一看，在很严重的压力底下，在2020年的时候，有些人撑不下去想要轻生了。那我们就发现到有整1080位的这一个人士在政府医院轻生，但是非常幸运的得到了这一个救助，然后在这一个医院接受治疗。至于比较不幸的轻生的人数呢，2019年的时候，马来西亚的这一个警察局他发布的这一个资讯是数据是609人。到了2020年的时候，就是去年刚刚开始整个疫情出来的时候，631人。而去到2021年的时候，头五个月其实就已经去到了468人了。所以在这一边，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的是，马来西亚现在我们处于在一个大家都在极度压抑的一个状况。如果今天我们真的是感受到之前没有感受过的一些状况的话，我们千万不要认为我们自己是有问题啊，特别的弱啊，我是不是抗压性不高啊，其实不是这样的，而是整体的情况已经到达了一个影响到我们身心健康的时候。所以这个是我第一个部分想要跟各位听众去做一个分享的，就是我们现在整体的情况。是可能我就把这一个时间接下来可能交给我们的如翔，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如翔可以跟我们分享的。谢谢耀文哦，刚刚耀文开了一个头，然后也让我们知道目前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啊。回到来今天为什么要讲这个课题啊？我想我们后面会把那个重点放在如何安身跟安心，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但是我想我们也是同一条船上的人，又各位伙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身历其中，几乎没有一个人是不一样的哈，就是没有感受到疫情带给我们的冲击。所以我们在说疫情带给我们冲击的时候，我想至少它会有几个部分我们可以一起来试着了解。第一个部分，其实我们长期很多的伙伴，除非你是前线人员，其实我们都居家上班跟学习，因此你会发现我们是长期留在一个特定，虽然是我们熟悉的空间，可是一个长期特定的一个空间里面，然后我们也限制我们可以外出这样的一个流动性。我想这个部分在长期，如果你没有太多的选择，然后你会感觉你会困在一个地方，那种被困的感觉是一个可能我们大家都会感受到的一个部分。然后第二个部分，因为我们线上的上班或者居家学习的一个部分，其实它非常打破我们原有的一种生活的秩序，甚至一种轨道。所以你会发现我们原本熟悉的一个部分，在过去的一年它被打乱了。然后我们其实是一面被打乱的时候，一心期待我们可以回到我们原本的一种秩序。可是走着走着，我们来到今年2021年的时候，我们可能开始有种感受，就是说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够回到呢？可能我们已经回不去了，我们要迎向的是一个新的生活的轨道和秩序。所以在这一年多以来，我们经历了好一些的调整，好一些的适应的一个情况，然后来到一个今年，这是第二个部分会影响我们的哈。那第三个部分，就是因为长期的这样的一个面对疫情底下的反复
我们其实经济上面得到很多，受到很多的重创，所以很多人呢，面对在工作上面的一种不确定性，甚至面对被裁员或者是薪金被削减的一个部分，所以你会发现有好一些，你是工作人员的话，你可能会面对一些你原本熟悉的一种工作能力，因为疫情底下它有点挑战你，要重新建立一种新的工作能力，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你可能原本有一个你很熟悉的工作跟生活的这样的一种舒适度，也因为疫情还有收入被削减的情况底下，可能我们在生活品质上面，在生活的舒适度上面，其实它可能也大大的削弱了。那么我们再回到刚刚前面第一个部分，因为我们从一个一群人或者是一家人在同一个屋檐下子学习和工作的时候，你发现他，我们也会长期的面对一个空间上面的挑战。所以简单，我们来回过头一头想一想，我们这一年多来，我们要经历这么多在生活上面，在工作上面，在关系上面的一种调整，你会发现它实在对我们来说太不容易了。所以现在跟我们同在一个线上也今天关注我们这样的一个分享会的伙伴们我首先在这里先祝福大家，很感谢今天晚上跟我们同在一起，也很感谢我们今天可以留守，我们其实一起奋战了一年多，那还实在不容易，所以辛苦大家了，真的辛苦了。所以也特别感谢我们今天，我也很期待我们今天并不仅仅是我跟耀文或者是主持人英伟的这样的一个对谈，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听众朋友，请你可以把你这一年多的感受或者你面对的挑战，请你跟我们大家分享，我觉得我们每个人的故事都是宝贵跟珍贵的。好，我先说到这里，把时间交给主持人。好的，那谢谢两位医师哈，或者是两位主讲人，刚刚也有分享了一些数据哈，那个数据我看了，我也相当的惊讶哈，当然自杀不遂的那个人数很高，然后也今年的首五个月也比往年的增加了很多哈，所以这个是相当的恐怖哈，但是我是想问一下是在疫情这个情况下。我们是怎么样一个人他怎么能够知道他是否在他自己的心理的状态是处于一个健康的水平，他是否他对他自己的这个可能留在家里隔离居家工作，或者是甚至刚才提到的可能会影响他的工作的收入，可能有减薪啊什么的或者是因为隔离所以没有办法跟其他人有社交的活动，他怎么知道他是处于一个健康的水平，所以要请两位主讲人来讲一下哪一位要先开始呢或者先请我们的卢湘讲师那个主持人那个主讲人来先讲。我刚刚注意到耀文已经准备讲了，那耀文你要不要继续那就耀文先讲吧OK 好。那可能我们现在先来看一看刚才好像卢湘所提到的，我们在这一年多的疫情下来，如果我们大大声的说，这一年多下来我并没有受到任何影响，那我们可能也觉得有点不切实际，因为在整个的疫情底下，现在不只是全国，是全世界，然后再加上我们可能是有很多的不确定性，我们看不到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没有人能够给我们一个非常肯定的答案，究竟这一个情况会维持多久，所以变成我们不多不少都会有受到一些影响的。那在这一个部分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看，我受到的影响究竟是轻微的呢，还是说究竟是已经到了一个我需要特别留意的地方。那可能给大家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概念，就是今天可能我用我的这一个小刀片去割我的手，无论是怎么样都好，我们都会有一点点感觉的，因为这个是我们人的整个与生俱来的一种本能，我们是会痛的。所以今天我们遇到这么大的压力的时候，我们身体会有反应，我们心里会有反应，那一个是属于正常的。那怎么样我们知道正常跟我们需要注意的点呢？
在这边可能可以跟大家分享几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第一个概念就是它是否已经严重的影响到了我们的这一个日常生活的运作。那打个比喻讲说，哎，我在一般上其实我是能够，虽然有一点紧张，虽然有点压力，但是我依然是能够工作的，我依然是能够上课的，我依然是能够照顾小孩的。那这一个部分就讲说，哎，我们的如果日常生活里面我们依然能够运作的话，那我们就知道虽然我们有感受到压力，但是一切还在我们的控制范围以内。那第二点可能我们要特别留意的就是说我们的社交怎么样，就是如果今天这一个疫情它让到我们完全的把自己封闭，不是说我们这一个距离上的一个封闭，不是说，哎，我完全不出门的这种封闭，而是我们心理上其实也在封闭了，就是我已经不愿意或者我没有这个动力去跟任何人做这一个交流，我开始把自己完全关在房间，我也不去主动的去找别人去谈一些事情，或者别人在找我们的时候我们一概的不理会，或者我没有这个力气再去跟人家做这个互动。那如果已经到了这个程度的时候，可能我们就知道，哎，有一些事情我们需要做一些稍微一些处理，让自己能够从这一个极度的压力锅底下释放出来。所以刚刚我们就看到了，哎，日常生活是否能够运作，那我们的社交是否能够运作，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身体的状况。那我们最时常可以看到的一点其实就是，哎，我的睡眠跟胃口怎么样。我们发现到有很多人，我们都会讲说，哎，我们的压力，但是我们的这个压力，我们的这个伤心，我们的这一个焦虑呢，其实它不会影响到我们几个小时睡不到觉，或者睡觉睡到一半的时候会惊醒，或者是它会影响到我们讲说，就算今天我睡了很多，第二天早上我完全没有那个意愿，没有那个动力想要起来，因为我起来了过后又是另外一个极度压力的这一个生活。那如果我们的这一个睡眠已经到了这一种地步，影响到我们身体的整个状况，包括到我们的那个胃口，有些人他可能会，哎，完全吃不下，因为我不会饿，或者是我吃东西没有味道，没有这一个胃口。那有另外一些人，我们发现到，哎，如果他的压力爆表的时候，他会以这一个暴饮暴食的方式。刚才我们说了嘛，要么就睡不到，要么就睡很多但是没有动力。另外一点我们发现到，哎，他要么就吃不下，要么他就吃很多。他吃很多的状况不是说他饿，他不是饿，而是他可能第一他内心的那一种空虚感会让他觉得说，很多东西我不能够控制，可能我靠吃的。第二点可能是我们的这个生理上，我们的这一个头脑缺少了某一些化学物质，因为长期被隔离，长期处理在焦虑的底下，可能我们需要一些糖分，我们需要一些多巴胺、安多酚等等等等的这一些。有些人他就透过这个食物一直在吃，一直在吃来去摄取。然后接下来另外一点我们可以看的是，哎，我们是否生活已经到了需要到一些药物，或者是更加的失控了。我们想说，哎，酒精啊、毒品，而这一些不是想说，哎，我们小酌两杯那么的简单，而是我们变成了我每一天都需要喝很多很多的酒精我才能够睡得到，或者是我一紧张我一忧郁的时候我就需要喝很多很多这一些。所以刚才我所分享的这个部分是第一个部分，我们可以看到的，如果我们有很大的那个压力的来源，而我们的这一个压力的症状它影响到这几个部分去到这些程度的时候，那就是我们需要注意的。所以这一个部分可能我分享到这一边，可能我也让卢湘去补充一下哦。谢谢耀文哦。那么前面刚耀文最后结束的时候，耀文有提到压力哦。我们来先看看压力，实际上压力是挺好的。我们压力有好的正向的压力哦，但是当我们长期处在一个过多的压力情况底下，而我们觉得我们无法应对的时候，你就知道你在一个高压的情况。那我前面说那压力是好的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其实压力也是一种推动力。你会发现在疫情的时候有一些人也做了好些调整，所以我们就有一句话说，危机就是转机
当我们面对这样的一个危险的状态，我们觉得说哇，有很多的冲击的时候，有些人他找到一个改变的一个做法，因此他把危机换成转机的时候，你会发现他善用了这样的一种压力，因此在一个压力底下，他发挥了一个更大的功能哦，所以这样也是存在的。所以我们不会说就是压力完全是不好的，可是刚刚耀文有提到的部分，就是我们自己警觉到，我们要有这样的一个自觉，就是说这压力可能过度了。那压力过度的时候，我们先问问自己啊，有个部分就是你自己感觉你是痛苦的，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就是你自己感受到我很辛苦跟痛苦，这是第一点啊。那么第二点就是你的家人，甚至你自己会发现你跟过去其实很不一样了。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部分哦，就是你本来过去可能是一个做事情很快啊，很多东西就是哇，就是非常利落，有没有啊？可是你发现，哎，你最近不一样了。然后这样的不一样，可能你身边的亲友哦，跟你认识你的人也察觉到你这样的不一样。我想这个是提醒你自己回头去看一看，我还好吗？所以你可以问一问，就是 Am I okay？这样的一个问题，你可以问你自己，然后你可以自己主观的去回答他。我想自己有一个这样的一个主观的一种指标，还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哦。所以再回来，就是刚耀文有提到这个部分，他回到就是你的生活的功能哦，你的工作的功能，你是否是可以发挥如你过去一样的水平？刚我前面有讲到，当你的压力是正向的时候，有些人实际上在压力底下，他可能可以发挥得更好。可是，当你的功能减退了，就是你的 performance，你可以发挥的一个部分开始走下坡也减退了，这个也是一个提醒你的一个讯号，所以你可以稍微的多加留意一个部分哦。那再来，刚刚耀文有提到，就是生活的作息的这样的一种转变哦。我不晓得各位伙伴们有没有像我一样哦，因为我们都是居家工作，因此那个工作时间表的界限，其实很多人都会开始模糊掉。那有一些，因为白天孩子要居家学习，好一些父母我观察到的就是他白天可能不太有空间跟时间要工作，可能他会觉得孩子要上学居家学习的时段是这么一段时间，我让孩子用吧，因为家里只有这样的一台电脑，有没有哈？所以有一些家长就选择在晚上开始办公，因此他会办公到半夜凌晨的时候，可能两三点才入睡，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你的生活作息开始混乱。其实有一个研究，其实不止一个哦，有好一些研究发现，就是如果你有足够的睡眠，而且你是一个早起的鸟儿，实际上你在心理上面感觉忧郁，或者心理上面你可以保持比较平稳的，是比较正向的。举一个例子再说的，就是如果你是有足够的睡眠，而且你是早起的鸟儿的话，实际上那你的状态跟患上忧郁症的风险相对会减低啊。这好几个研究有发现这个部分，所以刚刚就有谈到说，就是生活作息的部分要注意啊。那最后一个再补充一点呢，就是情绪。我刚刚说前面你主观感觉你是感觉到痛苦。那这个时候，每个人在表达自己情绪痛苦的时候，不见得是用流泪的方式，不见得是用悲伤的方式，所以每个人去展现他情绪的方式是很不一样的。有些人是用愤怒去表达的，生气来表达的，或者是完全不吭一声，不想讲话。啊，这样的一个部分也是情绪展现的一个部分啊，所以我们其实都可以留意自己在情绪上面的变化，它是一个大幅度的一种大变化呢，还是它是处于在一个平稳，但是你可以依稀感受到你的情绪，我想都是因人而异的，这都是可以值得注意的哈。好，我先说到这里，把时间再交回给主持人。啊，好的，谢谢两位主讲人。刚才听到说这个，甚至这个时候暴饮暴食啊，可能很多人在疫情期间吃也比平时吃的多了，这个有点听起来有点可怕了啊。但是他这边说明的是暴饮暴食啊，不是说比平常吃稍微多一点哈。所以这个只是一个名词上的，这要区别一下。但是呢，我有注意到哈，就是有提到一个压力的这个字眼哦。那这个压力呢，我就很好奇的想问两位主讲了哈。那如果当我们面对这个压力的时候，不管这个压力他自己感觉到比如说在工作的时间没有一个界限了，我知道我一个朋友哈，因为居家工作嘛，所以呢，他现在的工作时间
好像都随时老板都可以联系上了，随时都要工作的，所以他说比平时上班的时间还要忙哈、啊，因为他也要跟海外的那个他的那边的老板也还要联系，所以他说哇很忙哦，工作好像都没有的休息，所以我想问一下，就是哎，既然压力本身也可能带来一定的那个帮助啊，比如说有些人因为有压力，他可以有成长哈、啊，他可以。很积极的去把他的那个工作效率做得更好，但是也有人因为面对压力的时候呢，可能他就相反的、哦、他就可能就可能很消极，我不懂这个名词，我不是很会用、啊、就是他可能会面对一个问题了，然后他就没办法把工作做好，可能会出现拖延啊，可能会出现工作做得不理想啦、啊，然后他也可能会有很多那种情绪啦、啊，或者是有很多那种感觉和感受哈，所以我是想问一下哈，如果在面对这个压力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应对这样的压力，然后怎么样让这个压力变得是往正向的一个方向去发展呢？请两位主讲人，哪一位先开始？耀文，你先开始吧。OK， 好。那刚才因为有提到的这一点，就是结合了因为跟卢翔所提到的，就是我们现在居家工作，其实整个界限它模糊了过后，它让到我们有一种感觉或者一种错觉是，究竟我什么时候可以做得完这份工作？然后另外一点，我时常听到我身边的伙伴说的，就是其实居家工作会比一般上去到这一个公司工作更加的压力更加累，为什么呢？有一点是大家值得去思考的，是因为他们说我很怕我的老板觉得我没有在工作，因为平时只要我去到这一个公司来说，老板知道我在公司准时上班准时下班，他看得到我在工作，但是如果是在家的时候，我们突然之间会有这一个焦虑，究竟我的这一个工作表现是否是足够的在老板的眼中，因为尤其是现在我们所看到整个大环境，会有裁员啊，会有这些种种我们很担心的这个职场方面的这个部分，所以就变成了刚才因为所说的越来越没有界限，而这一个压力是长期了。今天我们说的压力，除了讲说压力有多大以外，另外一个我们需要注意的点是究竟有多长。打个比喻，今天我拿起一个杯，这个杯其实不重的，那我觉得不重啊，我可以拿起五秒钟十秒钟 OK， 但是如果这一个同样的杯你要我在接下来整个主讲的半个小时里面都拿着，可能到20分钟25分钟后就会痛，手会痛，是因为杯重吗？不是，是时间。所以这边我们就有这一个长期的压力跟慢性的压力的部分。所以第一点刚才因为问我的是其实怎么样的去处理或者去减低我们这一个压力。那这边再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它也不是小故事，而是在之前美国的那一边有做过一个这样子的研究，他发现到那一个研究是由这个health psychologist， 就是其中一个专注于这个健康身体健康的这一个心理学家他做的，他一直觉得说压力本身其实是不好的嘛，所以他一直在致力去做很多的研究，是想要让教导大众如何应对压力。但是那个研究出来的时候发现到原来在英国在美国那一边有很多很多的人就有压力，那他再去看压力本身究竟对人的影响是什么，突然之间他发现到一个很重要的点，他发现到其实一个人有压力跟到最后他会不会承受那个压力所带来的后遗症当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你相不相信那个压力会害死你，你相不相信那个压力会对你造成不好的影响。他们发现到有一些人他有压力，但是他把那个压力的看为这个压力本身是一个推动我的，是一个改善我的，而这个压力本身我是有能力去应对的，在身体的整个的结构上，包括心跳，包括这些呼吸等等，包括他的血管的大小，其实是跟健康的人一样的。但是只有在我有压力而我相信那个压力对我来说是一件坏事，那我们就能够在这一个
心电图或者是那一个 X-ray 里面看到，哎，他的血管开始越来越小。所以在这一边我们突然间发现到第一个关键点，就是我们对于压力的这一个观念跟信念，有些时候会直接影响到我们对他的反应。所以这一个是其中一个我想先跟大家分享的，可能我先把这一个接下来时间交给卢湘，然后我就在这边再做一个小小补充。好，谢谢。好，我就接着耀文刚刚讲的那个部分，我们来看啊，如果请你心里面有个看到一座山啊，看到一个山，山的顶峰那就是你表现的顶峰。可是你要去爬山的时候，你一定要有一点动力，对不对啊？然后你会预计说，我想要到达顶峰，你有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你也认为我可以到达那个顶峰。所以刚耀文讲的是，我自己心里面看到到达顶峰这样的一个压力，我有没有办法做得到？第一，你会问你自己说，我可以吗？如果你主观的第一个想法就是，哎，我不行的，我不行的，不可能的，这压力太大了，你看它就会变成一个过大的一个压力，你就会很想逃掉，对不对哦？可是如果你觉得说我应该还可以，我应该可以的，我试试看，你就会想说，我到达顶峰的时候，我看到我眼下的风景，那个就是我一个推动力。我们有时候常常要搞笑，就是说你前面有没有一条萝卜，你想追着那个萝卜跑的时候，你觉得说那就是我的一个目标跟方向哦。所以如果你一开始就会觉得说我不能达到，然后它就会形成一种阻力。如果你一开始可以练习认为说我可以试试看，我不确定我能不能达到，但是我想要达到的时候，它成为一种动力。 OK， 这是一个目标， 你把它设定在哪里，而且你对你自己的认知是什么，就是你对你自己看法是什么。 OK， 所以如果我们达到顶峰的时候，你看这就是一个高峰经验。可是刚耀文有提到一点，就是如果我们长期处在压力底下，我这时候再给大家一个比喻，你是一个塑胶圈，塑胶圈有没有？如果你一直拉那个塑胶圈，一直拉着拉，然后你都不放，一直不断的拉拉拉拉拉。我现在要考考那个我们主持人英维哦，我一直不断的拉那个塑胶圈，最后会怎么样？就断掉了。没错，太棒了，感谢英维哦，就会断掉了。意思是说，没有一个人可以长期处在压力底下，所以压力底下的放松实际上对我们是非常重要的。所以那个塑胶圈就是当你被拉紧的时候，你记得你要有放松，让它保持原来的样子的机会，然后再压拉长，再说再把它放松。久而久之，本来是个小小的塑胶圈，可是因为你不断的锻炼它，锻炼它，你会发现这个塑胶圈就被你拉的比较大，因此它可以绑的那个面积，你会发现哦，就越来越大了，对不对？可是如果你的塑胶圈没有去锻炼它，你一下子就要把它拉得很大的时候，它可能也一下子就会崩掉了。所以这就是我们在谈压力的时候的一个概念哦。我们很多时候在谈，哎呀，我要管理我的压力啊。很多人有个错误的想法，就是会觉得说，管理压力就是不要让自己哦这么忙，就是说我就少做一点事，那我可能就没有这么压力了，对不对哦？可是真正的我们压力管理的概念就是你怎么样锻炼自己，就像那个塑胶圈这样的。那锻炼自己的有一个很重要的方法，就是你一定要在用功了之后，等于就是你在爬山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要休息一下，你一定要有一个对自己身心状态的觉察，然后告诉你自己说，我可以停一停，然后我要再继续。你可以想象，如果这个人他爬山，然后他爬的时候他爬得很累，他又肚子饿了，可是他不懂得停，最后你想他能够到达顶峰吗？可能他半途就不行了，对不对？可是如果一个人他知道他要爬山，因此他适时的给自己补充能量，适时的休息，适时的调整很多的做法，他慢慢的可以一点一滴的爬到那个顶峰。所以压力管理很重要的概念，我再稍微补充一下。第一个部分就是你要能够给自己喘息的空间，休息的空间。然后第二个部分呢，你一定要有一个设定你自己想要达到的一个部分啊，然后要鼓励你自己说，我是可以试着做到的。所以你心里面你有个这样的一个景象，就是我试着爬那座山，即便在我眼前的那座山看起来非常巨大，我看的时候甚至觉得害怕，但是我愿意试试看，就是用这样的一个心态，然后给自己空间，我相信我们所有人有一天可以到达那个顶峰。
好，先谈到这里，交回给主持人。好，谢谢两位主讲人。我先报告一下哈，刚刚两位主讲人说的时候呢，已经有一些观众留言哈，就是他们有一个观众的留言是很赞成说 ，work from home 呢根本是没有时间的限制哈，而且会更加忙，更加的有压力哈，因为就是刚才我们的卢湘他说的，在家就没有那个办公跟在私人空间的那个界限了哈，所以就有这种所谓的这个压力哈。然后呢我们的观众也开始提问问题了哈，因为刚才提到压力嘛，所以有第一个问题是这样问的，疫情底下呢有什么纾压的方法吗？请两位，看哪一位先开始来回答一下哈。好，那可能我们这一边先开始去看一看的一点哦，就是现在我们在这一个疫情底下，它不是一个州，它不是一个国家，它是全球嘛。那其实也代表这一件事情，疫情底下我们是没有办法单打独斗，我们也没有办法再独善其身。那每一个人他解压的那一个方式，其实也跟他的特定的性格啊，特定喜欢的那个部分有关。有些人他可能是讲说，哎，我是内向的，有些人我是外向的，有些人我是比较喜欢倾诉的，有些人我是比较行动派的，我要做一些这一个特定的运动啊等等这样子的东西哦。那所以这一边我们没有一个100%适合全部人用的解压方式，但是有一个我们所谓的方程式，或者是讲说大家可以去参考的一个方向。那第一个方向，刚才我们所说的就是你有多了解你自己究竟是刚才我所讲的那几类的哪一类。我们可以想回去哦，哎，在过去我们还没有疫情发生之前，其实我们是做一些什么样让我们开心，让我们解压的。然后我们也可以想回去，哎，一般上我解压的方式是一个人的呢，还是说跟人家有互动，还是说需要说的，这个部分我们先要去了解一下。然后第二个部分，刚才我们讲到的没有人可以独善其身嘛，也就代表着我们是需要联盟，我们是需要同伴。今天我们可以讲说一个人去爬山成功率有多少，那可能不是说我们没有那个能力哦，而是说当中的那一个心理的那一个层面上的累，或者是说大家互相支持的那一个部分没有。今天我们有一句话嘛，我们叫做讲说，哎，快乐分享的话会加倍嘛，痛苦分担的话就减半嘛。同样的，现在我们大家以一个全球或者全国或者身边的人一个大家庭的方式一起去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能不能够敞开心怀的让其他人进来，我们一起去面对这一个事情。超级英雄都要有那个联盟，都要有那个同伴嘛。那我们现在能不能够让我们有这一个方式，让我们可以跟身边的人一起去面对？因为你会发现到每一个人都有他各自的资源，每一个人都有他各自的这个特点。有些时候对我们来讲说非常困难的点，哎，这一个人他可能有那个资源能够帮助到我们。有些时候我们觉得说，哎，我一直困在心里面没有办法说出来，哎，这一个人的存在让我觉得很安心，我愿意可以把我心里中的一些害怕的部分讲出来等等。所以接下来这一点我们要说的就是，我跟人家外面的一个连接到底能不能够做得到，这个是第二点。然后刚才我们了解了自己嘛，我们有了连接嘛，过后我们就会知道。好，打个比喻，我在这一段这一年多里面，我听到蛮多的这一些个案也好，伙伴也好，他告诉我说主要有几点他们在经历的。第一点就是他们很担心，他们压力来源在于，哎，这个疫情来了我担心会染疫。第二点，他担心的是，哎，疫苗的那个部分怎么办。而他们的这种担心不是说只是担心而已，他已经反映到了整个身体的那一个状况。打个比喻，心跳很快，他会以为他自己有心脏病，然后去到那个医院，医院告诉他说，哎，你的这个报告比我的还健康。那他可能就怕，他又再去另外一间医院，哎，另外一间医院告诉他，你的报告还是非常的好。那他们就才发现到原来是心理的这个状况，这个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呢，当然我们就是讲说，哎，害怕这一个工作上的这一个部分。
哎，究竟会不会被减薪啊等等，那这些很多时候我们不敢讲出来的时候怎么办？那可能在这个时候你可能需要考虑寻求一些专业的帮助，或者是我已经知道了有一些人他告诉我说，哎，我发现到哦，做艺术的部分，做厨艺的部分让我非常有成就感的哦，让我觉得做东西给身边的人吃，看到他们吃得津津有味，我很开心。有一些人他可能讲说，哎，我种花，我有几个的伙伴他开始学习种花这一个东西，他看到哎，那个花园艺本身，看到那个生命力一个一个在成长的时候，他突然之间看得到了一个希望。我为什么要跟大家分享这一些呢？主要我是要表达的是每一个人的方式都不一样，究竟你有知道多少种方式跟哪一种适合你自己，这个是静态的，动态的话甚至是运动啊，然后有一些人可能是透过这一个社交媒体跟人家互动啊，或者是讲说哎，我透过这一个social media 的部分在做这一个 webcam， 大家一起来做这一个 group 的 video call 啊等等，这一些都是一些非常不错，而且我的伙伴告诉我对他们讲说非常有效的这个方法。当然我相信还有很多，可能陆湘在这边可以帮我补充一下。刚耀文的比喻哈，讲到我们不是一个孤岛，我们其实都需要有伙伴。我突然心里面就有一种图像出来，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爬山这件事情哦，你知道你伙伴替你欢呼，说哎呀加油加油，你可以的你可以的，就快到了就快到了，你就会觉得说哇，好像比较可以做得到，对不对哈？或者是哎，你说哦，我们三个人一起去爬吧。哦，你在这边我们保持安全距离就好了哦。我们三个人一起爬，你知道你是不孤单的。或者是你在爬的时候，诶，你爬到一段休息的时候，你收到一个简讯，你的朋友说加油啊，你到哪里了，你会觉得哇，这段路好像比较容易走。所以让身边有伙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但是呢，我们华人有一个部分就是家丑不可外扬，或者是我们会感觉到说，如果我有什么痛苦的话，好像难以启齿，或者是我们所有的悲伤，我们就是眼泪往心里流，对不对？我们都不太能够在跟外人展现我们一种情绪的反应，因此我们常常会怎么样呢？常常会要求自己撑下去。所以借着刚耀文讲的一个部分，当然我们要撑下去是 OK 的，但是当你撑得累的时候，记得不要自己一个人撑。如果你有朋友跟你加加油，你有朋友可以听一听，即便你自己想要独自流泪，但是你在对外的时候可以稍微说一说也是 OK 的。所以不要自己孤独的面对啊，不要让自己孤独的面对。所以我想跟大家加加油这件事情哦。那我们回到来要怎么样纾压呢？其实有个很简单，但是呢一分钱都不用花的，那就是深呼吸。所以我们来试一试好不好？我们现在就是我们大家今天都很累哦，大家还这么用功，好像因为哦，看他已经办公一整天了，还要来主持这一场的这样的一个线上谈，应该也是特别累哦。然后我看耀文也还在自己的工作室啊，可见今天也忙了一天，对不对哦？所以我们花这样的时间，就是我们慢慢的深呼吸。当你深的时候，深呼吸的时候，你可以慢慢的细数一到四下哈。来，我们一起来做好不好？来，深呼吸，慢慢的，一、二、三、四，用你自己的节奏，然后再慢慢的呼出来。就是很轻松的，我们再来多一次啊，我们会做三次，来，第二次再一起带我们一起深呼吸。真好，我们做最后一次，来深呼吸，感谢哦。我不知道线上的朋友怎么样，可是我知道在我的 Zoom 的这个会议室里面，我看到英伟跟耀文陪着我一起做。我就觉得特别好，有没有？我就觉得特别好，就是说我可以就是用最最不用花钱的方式，慢慢的给自己提醒你自己说可以的，我试试看，我们先深呼吸三次，这样也是一个小小的开始。
那为什么深呼吸这么重要的？你或者是你刚在练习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我好像很难静下心来深呼吸。好，不要担心，我告诉你，很多人跟你一样，为什么？因为我们刚开始深呼吸的时候，我们脑袋里面就有很多的念头，想着我还有很多没有完成的事，可能因为在想着说，哦，等一下还要继续问我们问题啊，对不对？所以如果你不能在当下啊，立刻静下心来深呼吸，没有问题，各位伙伴别担心啊。但是当你在需要的时候，记得稍微的提醒你自己说，我可以安下心来，一步一步的调整。所以其实每一个人要从一个忙碌的空间，进入到一个可以安定身心，然后试着深呼吸的这样的一个练习，每个人需要的调整时间是不一样的。所以请你按着你自己的步伐，试着去做这件事情，所以这个是第一步，你可以不用花钱，你可以自己做，你也不用找人陪着你呼吸的，对不对？但是因为呼吸就是这么样自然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其实很容易的就会把它忘记了。我想这个是首先提醒大家做的一个部分。好，刚刚第二个部分，前面我有说到，舒压有个部分就是你不要长期的处在压力里面。可是有些人在这段疫情期间，他的工作是非常有压力的，不仅是他认为就是老板有没有看到我表现，可能老板有一种主观的看法，就是你在家里，你可能就不是全心全意的为我工作，但是老板没有看到你半夜还在赶工这件事情有没有？所以每个人看每个人，其实都会有不一样的一个部分。所以我们在谈到压力底下的时候，你一定要让你自己有一段时间。间隔式的休息，所以你可以想象，如果我请你提醒，想象一下，它是个波浪式的，就是当你波浪上升的时候是有压力的，你记得要稍微放松，停一停，让你自己可以休息小短暂的一段时间，再重新冲刺，再努力，然后再放松，再努力。那研究发现，如果你可以这样子去做的时候，实际上你可以承受的压力，在一定时间的锻炼底下是更加巨大的，同时你的表现是没有被减弱的，就说你可以表现的维持一样，即便那个压力更大，或者你的表现更好，即便那个压力更大。所以其中一个很重要的秘诀就是，你不能一直坐着。我所谓的坐就是工作的坐，还有现在像我们这样一直不断的坐着，然后忘记起身，你一定要起来短暂休息的时候。我再举个例子我们来想象一下，如果今天你身边有个同事，他从早上开始工作，然后呢，他的，你知道，他就都不离开他的椅子，然后就一直坐，然后你叫他吃饭，他说好好，你就放着或者说你说哎，该要上厕所了，我看你一整天几个小时都忘了去上厕所，你有没有喝水？我们来想象一下，这样的一个同事，他能够工作多长时间？我们这样一个月、2个月、3个月下来如果你不病，你的身体都被你熬出病来了，对不对？所以面对压力，有个很重要，再次提醒大家，就是你一定要间中的休息。所以唯有间隔的休息，即便是3分钟、5分钟，它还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所以先从这两个部分提醒大家，那再把时间交给英伟。哦，好的，谢谢两位主讲人。刚刚我记得卢生有提到这个紧松有弛嘛，就是我们也要工作，我们也要懂得休息，我们懂得在面对压力的时候去疏解它，然后我们也有一定的也要懂得这个深呼吸给我们自己一个身心的健康哦。那我记得亚文有提到说，如果有能够有一些嗜好，或者是有一些快乐要跟人家分享跟人家分享是加倍的但是如果有压力的时候，或者是有消极的时候，跟人家一起承担，可以减一半我说这个真好，我就说一下我在因为就听两个主讲人一直在讲，我就给大家放松一下，讲一下我的，我在这3个月里面做了什么事情呢？我就一直在煮饭就是会去买一些菜肴，然后煮一些我过去没煮过的，比如说红烧肉啊，什么红烧豆腐啦，什么啦，那就上网去学学怎么煮饭。然后第二呢，也在这个期间，其实3个月，读了6本书就是平时都没有时间去读这些书当然，我也在中，平时也没有去做运动，所以但是呢，现在几乎都一个星期都有2、3天会做运动一下所以就是我是反正有时间然后也觉得自己的时间应该要
花在这方面哦。好，我想一下啊，这边我看到很多一些听众哈，有一些留言哈，我就一次过问两三个问题好不好？第二个问题是，如果疫情下呢，失业了，有什么心理管道的排解吗？这个是关于失业的哈，他怎么样来疏解他这个心理压力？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我的公司已经在六月的时候通知我们今年尾准备结业了，所以呢，明年的新的一年几百个员工会同时失业，有一些员工是到了中年的这个压力了，所以中年换工作是很大压力啊，所以要怎么办啊？然后再问一个问题，就是疫情下 work from home 呢？因为习惯待在电脑旁边，时常会到12点前才睡觉，然后平时疫情前都到12点前睡觉，但是疫情下呢还要颠倒，平均每天两三点才睡觉，有什么办法才可以帮助睡眠，特别是在疫情的时候可能睡眠要安睡吧，他的意思是要怎么样让他睡得安宁的哈。我们先谈一谈这个关于疫情失业工作，还有这种还在晚上在颠倒的工作的哈，那就请亚文先回答吧。OK， 所以首先其实当我们看到这一个留言的时候，我们的心也是蛮伤心的，感觉到蛮压力，因为疫情已经够辛苦了，我们还失业，所以我们很容易的去想象得到这个是一个不简单，而且它不是我们想象出来的压力，它是真正的一个压力，而且是需要被解决的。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想跟这一些疫情下失业的朋友来说你们这一段日子真的很辛苦，那我们也会尽量的看看有什么样的这一个，好像你所说的心理管道也好，一些实际的管道也好，去看看可以怎么样去排解。今天当我们说心理的时候，很多人可能以为说心理就是心理的部分，其实不是的，心理它是我们的生活的意思，它牵涉到什么呢？我们的身体健康啊，我们的这一个跟人家的沟通啊，跟家人的关系啊，财务的状况啊，这些全部其实都是跟心理有关。所以变成现在我们如何去排解这一个部分呢？刚才我说到一点嘛，就是我们有多了解我们自己，除了了解我们自己是怎么样的这一个类型以外，包括我是一个怎么样抒发压力的人，也另外一点是了解我们自己究竟我们的优点在哪里，我们的强项在哪里。之所以现在我们的那一个心理会那么的压力，是因为失业对我们讲说好像是等于一个失去希望的东西，而且尤其是我们长期好像说中年的时候，我们长期在一个工作或者一个领域长期做下去的时候，我们真的没有想过我们会有这么不好运的遇到这一天。我们习惯性的是利用着我们过去一些有的这个技能，因为我们可以一直生存下去。而现在的时候，如果突然之间讲说我今天失业，不是我工作做得不好，而是整个行业没有办法继续，那可能我们就会掉入一个盲点里面，就是我除了这一个以外我什么都不会做，我什么都不会做的话，当然这个念头一来的时候，随之而来的就是我们绝望的感觉。那现在可能我们要跳出来，第一个去看一看的是我们是否过去忽略了一些我们有的可能性。打个比喻，因为过去我这一个能力这个是最强的，所以我在这一个行业里面一直撑下去，我也没有想过要转行那个时候。但是现在我们重新去找回，重新提醒我们自己，是否我还有第二个第三个强项，因为在过去没有机会发展出来，而我把它忽略了一旁。那现在我是否可以利用这个第二跟第三个强项重新出发？好像我们之前看到很多的飞机师他失业，我们也看到有些 蛮励志的，他出来卖 burger， 他出来怎么样。那对于有一些可能是行动派的人来讲说，这一个就是纾压的管道，我们有没有办法利用我们现在还没有开发的或者有潜质的一些潜能发挥出来？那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是我比较属于是那一种心灵的心理派的，我是需要有人
可以先让我的情绪卸下来，我才能够继续走下去的。也有这一些的这一个状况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一个科学发现到，哦，我们的头脑有两个部分嘛，一个是掌管情绪的，一个是掌管我们理智的。好，当我们的情绪太过强烈的时候，我们发现到一点，我们的理智的头脑的部分是完全关机，也就是说在那一个时候我们是没有办法想出方法，我们没有办法接受任何理性的那个部分。但是只要我的情绪得到舒缓过后，哎，理性的部分回来了，它开始可以运作了。我也看过很多的伙伴，当我们谈了过后，他可能是宣泄了，哭了，或者是说把他过去以来的这一个承受的压力一次过释放过后，他突然间告诉我说，哎，老师，我突然之间想到了一个方法，跟你讲完够了，舒服了，但是我这边没有给他任何的这个意见，哦，但是他告诉我说，哎，我突然之间想到了一个方法，在你让我讲的过程里面，我整理了，我发现到了一些盲点是我没有看到的。那这一个也是一个非常有效可以抒发失业的那一个压力的这一个方法，哦，然后可能就是在，疫情work from home 那一方面讲说，哎，我如何可以，让自己睡得好一点。那在这一边可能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们心理学叫做 sleep hygiene 的部分，中文叫做睡眠卫生。什么意思叫睡眠卫生呢？在过去疫情之前，因为我们的整个的，生活的方式是有一个界限的，那基本上我们不需要工作的太累，但是在好像这一位啊观众所提问的，因为 work from home 疫情的关系，我长时间在电脑底下，有一些人甚至习惯的已经在他的床上办公。那这个床上办公其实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事情。为什么我这样子说呢？因为床本来是让我们的身体跟头脑一个放松的一个感觉来的。今天我把床的这种放松的感觉跟工作的压力连在一起，这个是第一点，那会让我们身体跟头脑更加难的放松。第二点是在什么样呢？我们长期面对着这一个电脑，而且是在睡前的那个半个小时一个小时依然是活跃的接收这一些电脑电子产品的讯息的时候，其实它危害到，不是危害，它会影响到我们的脑电波。我们为什么可以睡着呢？是因为我们的脑电波跟身体的节奏慢下来，而这些电子产品它其实会让我们的这一个脑电波跟身体一直维持在这一个亢奋的这一个状态底下，那很自然而然的它就会影响到我们没有办法像之前那么容易的入睡。那这一些是我一个小小的分享，那可能把接下来的时间交给这一个如香做一些补充的部分，谢谢你。谢谢。我就接着刚耀文讲的，我想接着什么呢，就说，哎，我在想说，刚有个伙伴分享，他说我平时就办公到12点，然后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我就办公到2-3点了，怎么样我才能够入睡，我就非常感谢你有这样的一个发问，为什么？因为你注意到你有个目标，就是你希望你可以睡眠品质变得好一些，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不确定的情况底下，你为自己定一个目标，有一个目标，哎，是一个你很值得你努力的一个方向。OK， 可是我要提醒你哦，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人不是机器，我们不能说开就开，说关就关。所以前面工作到2点，然后一关，你就想说像我们的 laptop 这样一关机，那个 laptop 就休息了。可是我们人不是，你可能2点关了，你2点停下你的手头上的工作，我们的脑还在动，我们的心也还在想，有没有？然后我们等要真正上床要能够休息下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有个过程。如果你在这样的过程底下，我想象，我就请你们想象一下，就是你一面在洗澡的时候，你还在想着你没有完成的事，你一面在刷牙要准备睡觉的时候，你在想说你明天还有一连串可能你要交代的事情，或者你要联系的人，你会发现即便你要准备入睡的所有睡前的一种动作跟准备，你其实你的身心都没有同步的放松。
所以我们人不是机器人，当我们想要工作的时候，然后来到一个睡眠阶段的时候，记得提醒自己，我一定要有一个过渡的时间。这个过渡的时间就是让我们的身心可以逐步的同步，然后放松的进入到一个我可以休息的状态。所以有些伙伴实际上因为每天都很忙碌，要能够同步进入到一个休息的状态的时候，其实他没有办法身心调整。因此你要有个目标，就是说我的目标就是让我慢慢的准备，让自己可以休息，以至于明天又是好汉一条，明天又能够继续奋斗。你总要有一个目标设定，对不对？多数的我们实际上会把我们的想法放在一个我们所担心的事情上面，比如说你担心你睡不着，你就越来越担心。OK， 你担心你失业了，或者失业了怎么办了之后，你会发现你可能就会越来越担心。所以很多的一种负面想法跟负面感受，当你一开始的时候，你可能会越想越多。有时候它有点像是那个龙卷风这样啊，我们只要一开始的时候，好像我们就要越来越被负面的一种情绪跟感受笼罩着。所以这里还是有个提醒的一个部分。我们倾向于我们要问自己说，什么部分是我们可以控制的？举个例子啊，今天你有没有办法控制自己不被裁员呢？有吗？如果有的话，请你往这个方向努力。如果你发现没有，因为其实公司也不想裁退我，但是就是真的撑不下去了，你会发现这样的决定不在你的控制范围以内，而是之外的。因此你在之外的时候，你就要提醒你自己说，那什么是我现在可以控制的？所以把你的目标放在可控的事情上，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因为当你可以控制的时候，你才可以实力。当你不能控制的时候，你发现你就会更加的无力。所以这个是想要提醒各位的一个部分。但提醒也包括我自己啊，我们每一天我们想象一下，如果我开灯，灯就亮了，有没有？然后我就觉得我开我的那个水龙头，水就哗啦啦的流出来了，一切如我期待的，我的心情是不是挺好的？可是你有没有发现，有时候我们开灯，灯竟然不亮，开水龙头水没有出来，然后我们就发现，哎，我的心情一定是被破坏掉的。所以你如果接到突然被通知你失业了，突然告知你说，那接下来哦，你要面对被裁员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没有人可以保持心情愉快的，真的是没有的。所以你要在感觉到伤心、害怕、焦虑的时候，给自己空间，用刚我们前面舒压的方法，让自己有个过渡期。刚刚耀文有个例子，就是我们要扩展自己的心理空间。因为当我们完全被自己所有的情绪所掌，就是 overwhelm 就是你迎面而来的时候，我们少了一个空间可以有思考然后想办法的一个机会。所以在情绪上面能够接纳，能够接慢慢的调整是第一步。第二个部分就问自己说，有什么是我可以控制的吗？那么选择把你的想法和目标放在可控的上面，那我想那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然后当然再回头讲一讲，刚耀文有提到，就是我们可控的部分包括我们也要有一种好奇的心。好奇什么呢？好奇自己还有哪一些本事。所以你一定要为你自己找到你自己的本事。那常常我们就会拿自己跟别人做比较哦。举个例子，人到中年就说，如果你是一个做 IT 的，你会想说啊，我人到中年还是从事 IT 的，我怎样比起年轻人呢？年轻人什么都快，对不对？一比较底下，你就会觉得说，唉，我就没有希望了。可是我想问各位，我们能控制自己不变老吗？没办法，我们日子是一天一天过，总有一天我们还是会变老的，对不对？所以我可以控制的是什么呢？回到我自己想要发现自己强项，或者我想要发展自己第二春，第二春的那个部分，就是我可以扩展自己能力的一个部分。我想当你可以这样子做的时候，你其实就接着下来发展另外一个你的能力在哪里呢？那就是我们称之为的弹性的能力。所以请你这个时候再回到我前面的例子，就像一个塑胶圈这样，你开始让自己更有弹性。
因此你接下来就可以更加的把危机变成转机的，这样的能力就已经建立起来了。好，我就先说到这里，谢谢，交回给主持人。好的，谢谢两位主讲了。我这边也顺便说一说，我们今天在我们的龙雪花堂这个 FB 啊，就是面子书上有这个直播哈，然后我们也得到这个百格的这个直播哈，所以也很感谢他们。我相信这个时候有很多听众或者是观众哈，也有在看的。然后有一些有提问一个问题，就是我想待会我再问这个问题。我先问主讲人耀文哈，耀文刚才有提到说这个心理的健康，然后又提到说生理的健康哈。就是心理可以影响到生理哈，刚才我大概有听到哈，然后刚才你说待会你还要解析一下，就是因为我们有担心害怕或者我们有压力的时候呢，我们的血管也会收缩，如果是长时间这样的收缩的话，会影响那个是多巴胺吗的分泌嘛哈，我想可能要耀文带，因为耀文是我今天我们请到他来，他是这个临床心理师哈，所以我是想请他往这一块多讲一下，然后我也给我们的卢湘这个医师这边提问另外一个问题，因为我们的陈卢湘这个医师呢，他是除了在这个工大目前是这个讲师，他也有在从事这个心理辅导的工作，已经有21年的这个经验。那我想问一下，这个如果用心理辅导的方式呢，是否也要牵涉到用药呢，还是说？只是纯粹辅导呢，所以我就从这两个问题就丢给两位主讲人好，要不你可以先回答。OK， 好，那谢谢刚才英伟发问的这一个部分哈，这一个其实是上次我们刚刚提到的，它是一个研究嘛。那我们每一次一想到压力的时候，第一个会想到的是那个心脏病嘛，血管心脏病。所以在这一个部分哈，我可以让大家去想象一下。大家一直以为讲说啊，我心跳很快，我呼吸很急促，就是我压力就说不好的事情。那我想要大家回想起一下，你的人生里面有没有哪一天是你非常非常兴奋，一件很好很好的事情发生了？如果有的话，你当下的心跳呼吸是怎么样的？也是快的，也是急促的，我告诉你。那这边代表着什么呢？我们这一个压力让到我们的这个心跳快，让到我们这个呼吸快，其实它是一体两面的，是看我们到最后怎么样的去下这一个定义。而刚才我们的那个实验里面就有提到，如果今天把它看成是这个是兴奋的，那我们的血管不会收缩，它就是以一个非常放松的姿态，那也长期这样子下去的时候，我们的身体就会非常的健康。但是如果我们一直把它看成是哦惨哦，我这个东西这个心跳啊，我这个呼吸急促啊，代表着我身体不健康，代表着我的人生没有希望的时候，那他那个血管就会收缩，哦，长期以来他就引发到很多身体的这个疾病，比较多看到的是这一个心脏病的这个部分，哦，那当然还有另外的，刚才我所分享的就是我单单这个害怕本身会让到我的整个身体出现状况，但是医生照了出来过完全没有问题的这一个部分，这个部分就是他心理表现出生理的这一个状态，但是他不是生病了，不是身体的生病。所以在这一个部分的时候，我们每次就会看到大家就会开始去我们所谓的分不清楚了，究竟刚才好像一开始的时候，陆先生有讲到忧郁啊，这一个压力的时候有讲到一点点的忧郁，一点的焦虑嘛，很多人就开始会在问，究竟我有这个是压力而已呢，还是我是有忧郁了，或者是我有焦虑的这个情况？因为我没有听过这些词，但是听起来很害怕，是不是有什么人家会讲说神经病的这一部分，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可能我会再让大家去看一看究竟这一个是怎么一回事。好，我先在这一边分享我的这一个 screen， 好，大家可以看到。
大家如果讲说，哎，我的很多的担心哦，除了是因为工作上以外，我看到我这一些身体的状况，我很担心，究竟我只是压力而已呢，还是已经到了严重的地步？大家可以去看一看，什么是忧郁症呢？忧郁症其实就是讲说，一个人长时间情绪低落，以前他做到开心的事情，以前我喜欢打羽球，以前我喜欢煮饭，现在我做起来我都没有办法开心，然后接下来失去了兴趣了，他除了没有办法做到开心以外，他也不想做，这些东西都会失去兴趣。然后这一个部分刚才我们就讲说，为什么会突然之间瘦了下来，或者突然之间的我们所谓的体重上升，那个刚才我们讲说是这一个胃口的部分，暴饮暴食的部分，然后开始过后你整个人反应会很慢，慢到什么样的地步呢？就慢到讲说，今天老板交代我一件事情，他跟我讲30秒的话，我听到15秒过后我听不下去，我完全集中不到精神，然后这一个家人问我问题的时候我反应不过来，整个人很迟钝，或者是说我整个人坐立不安的，我一直需要走来走去的，那接下来每一天都会很累，没有力，无论你睡多少都好。然后接下来可能你会发现到我的思想不只是心情不好，而且思想非常的负面，然后接下来没有办法集中，然后另外一点是你开始发现到自己做不到很简单的决定，犹豫不决的时候，打个比喻，人家问你，哎，等下今天午餐要吃什么，我决定不到，那明天我们究竟要做什么样，我决定不到，那突然之间，然后有些时候觉得，哎，自己很没有价值的那一个部分，可能有些人讲说，哎，我现在已经开始失业了，我觉得我自己一无是处等等。那如果有很多这一方面的状况，而影响到刚才我所说的那三样，那其实才是我们所谓真正的，哎，需要去找专业的人士去帮你做一些调整。哦，这一个是忧郁的部分，也有一些身体情况的部分。那有些人讲说，但是我没有这样子，我反而是整个人非常暴躁的，很紧张的，然后过后呢很容易生气，睡眠不到，然后最重要的是这一种头晕没有力啊，突然之间手脚麻痹啊，然后突然之间会冒汗冷汗，然后身体的肌肉会僵硬等等。那如果有很多很多这一种状况，然后时常发生了很久，那可能也是另外一种给我们的那一个我们叫做 warning sign， 就是身体让我们知道，哎，你是时候要注意一下咯，把你的压力减下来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那如果很多人讲说，哎，我看到这一个好像有好像没有怎么办，我又不好意思去问人，因为我不敢给人家知道，那可能这一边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个免费的心理测验，在这边有一个 QR code， 那你们可以在里面做，它是中文版的，那做了过后呢，里面可能你会有一些我们所谓的分数，然后那分数会告诉你说，哎，现在其实你这一个压力指数是正常的，那我们就不会变成自己吓自己嘛。哦，原来我的这个压力指数是正常的。那如果是讲说，哎，他这边发生到偏高的时候，那我们如何的去应对？那这一些也是一些很好的那一个方式。我们千万不要单凭一个小小的身体的症状而自己吓自己，哦，但是我们也不要完全忽略了我们身体很多的症状而让它变成越来越严重。所以这一个呢，是我想要回应刚才英伟问我的这一个问题。好，谢谢，我把接下来时间交给卢湘。卢湘，先轮到你了。我先补充一下，因为我接下来回答大家也都有关系嘛，我们常说就是预防胜于治疗，所以我在想说，我们今天在谈这个课题的时候，就是我们对自己的状态有更多的敏感度。但是就像刚前面耀文提醒的，就是我们不像惊弓之鸟，因为其实我也有碰过有些人，就是他网上找了很多的，然后他检查了一下说，我大概就是有忧郁症了，我大概就是有焦虑症了，怎么办怎么办，越想就会越紧张，越想又就会越焦虑，甚至可能家长也觉得说我的孩子有问题，当然我们说我们要侦查到有一些问题，以至于我们可以尽早的去介入，然后尽早的寻求帮助，这个是好的。但是每一个人呢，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有他可以发挥的能力跟强项，所以我们当去看得到问题的时候，也不要忘记我们要看得到自己可以发挥，还有自己有能力的一个部分。
那特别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有些人会把，比如说患上了某一些疾病的时候，他可能会觉得不想让别人知道，因为他心里面会感觉就是我就是那个有病的人。啊，可是我们你看，我们现在很多人都有三高，对不对啊？那三高要吃药，是不是很自然不过的一件事情？可是因为我们心里面有这样的一种污名化的一种感觉，所以我们对精神疾病，患了某些精神疾病，我们要寻求医生的帮助的时候，心里面就会有这种想要避免。因此呢，你看本来没有事的，但是你拖得久的时候，可能就会对你的身心的影响就要更加巨大了。讲到这里，就要回应刚刚主持人问我的一个问题呢，我们有没有用药呢？没有，因为有用药跟诊断的那个部分，主要是精神科医师啊，我们称之为精神科医生啊。那常常有时候朋友就会或者身边的人就说你是不是心理医生啊？大家可能都会称我们为心理医生，可是这个医生两个字用起来的时候，可能港剧看得多，港剧都用心理医生来形容，对不对？大家都认为你是医生，可是我们看的是你心里面的情况，精神科医生诊断的是你的生理的个部分，就是你的脑部的比如说传导物质的缺乏化学物质的那个部分，所以他评估的是你的生理的情况，然后用药的一个部分，所以我们会鼓励要两者双管齐下，就是要用心理辅导和心理治疗的部分。那当情况已经超过了你可以控制或者你可以维持你的一般生活运作工作运作，然后心里面觉得极度痛苦的时候，你需要借着药物。我常常有这样的一个比喻哦，我要回到那个爬山的比喻哦。当你身体有一个状况的时候，你要想象你爬山的时候，你是爬着，你是背着20公斤的行李爬山，你会发现你越爬越吃力，对不对？但是适当的，你看了精神科医生，你是适当的药物的治疗了之后，你会发现你那个20公斤可以减去10公斤。那你在进行心理辅导的时候，你会觉得它是事半功倍的。所以有些人说我不要吃药，我不要见精神科医生，我要靠心理辅导，有些人是这样想的。那他不是 他要看你的情况而定的哦，所以不能说我要靠自己的意志力。你这样想，如果你只是纯粹的靠自己意志力，你是背着20公斤去爬这山的时候，是不是非常辛苦？你可能爬不到5分钟，你可能就绝望了。所以我想主要的部分还是要照顾自己，为了你自己，同时也要为了家人啊，所以我们还是鼓励双管齐下的。当然你越早的发现你心里面上面需要调整的一个部分，你尽早的寻求心理辅导的话，那你可能在这个部分就可以尽早的改善你自己，那不至于到后面就是预防胜于治疗嘛。所以我们就先预防先调整自己，然后就可以避免后面要来到用药的地方。好的，谢谢两位主讲人哈。我们这边的观众呢，还陆陆续续有一些问题进来哈。我先看这个我想回到刚才有一题，就是说比较简单的哈，两位主讲人是否鼓励看这个心灵鸡汤，然后用这个来保持正能量呢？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哈。然后你们先回答，还是我再问另外一个问题？先回答吧哈。OK, 好，那在这一个部分呢，我会跟大家说的是，你还是需要回到你了不了解你自己的部分。有些人他真的可以靠这一些正面的词语让自己持续的有动力的，如果是这样，那恭喜你，这一个方式适合你。但是有一些人其实他不是，我们心理学有一个词语叫做 toxic positivity, 也就是说太多的这一个正能量去到一个地步的时候，他忽略了一些现实层面的事情，一些真实的伤痛的时候，他会让到一个人持续的怀疑自己，我不够正能量，我不够乐观，是不是我的问题，是不是不够好。那如果我们今天是比较属于这一类的，那这一些所谓长期正能量的事情，可能在某些程度上会让我们的这个动力反而会减退，反而会怀疑自己。所以这一边我不会有一个真正的答案是说一定好还是一定不好，而是说什么东西适合你，这个是我的一个简短的这个解答。那卢先有补充吗？
我们就简短的补充哦，就是适合自己的一个部分标准在哪里呢？当你在用了或者你尝试了某些做法之后，你要回头问你自己说，诶，它目前对我有哪一些帮助？我是不断的看了之后，然后一直提醒自己，我一定要做到，我没有做到就不可以吗？还是我看了之后，我读了一些励志的书，我觉得说，好，我觉得说有些部分我可以用，有些部分不适合我，因此你有一个自我判断的这样的一个部分，而不是照单全收哦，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大家就还是回到刚前面的这个部分，你要回头问你自己是，我这样子做对我有帮助吗？而不要忘记了，你自己就是你自己那个主人，你是很值得被你自己信赖的。我想这个是很重要的部分。好，先补充到这里。OK， 好，谢谢两位主讲人。就是刚才虽然是一个简单的问题哦，但是两位主讲人都很认真的回答哦。就是这个正能量，这个心灵鸡汤是否适合自己，真的是也要去自己看到，要认识自己哈、哦，知道自己是会更正面呢，还是会更怀疑自己哈、哦？好，我们还有别的问题进来，就是这个问题是这样的，疫情底下呢，和家人的相处就变多了哈、哦，然后摩擦闲虚也会变得多，那又要如何排解这个彼此的这个差异呢？那我就稍微 elaborate 一下这个问题，可能就是两夫妻啊，因为就留在家里嘛哈、啊。先生跟太太的，甚至还有做爸爸妈妈的，就跟孩子的哈、啊，那些那关系呢，可能会变得更多的摩擦，更多的紧张。那想请两位主讲人来谈一下哈、啊，如果这样的一个摩擦，要怎么样来排解这方面这个差异呢？亚文，你可以先讲吗？OK， 好的。其实，在这一个部分的时候，我们可以先看看，究竟一般上是什么原因造成这一些摩擦的？可能我们举几个例子、哦、我们比较时常看到的。第一个就是，双薪的家庭、哦、就是两夫妻都有在工作的。那两夫妻在工作的时候再加一个小孩，那可能或者是家里有老人家要照顾的时候，这一个丈夫在开会，然后突然间小孩讲说，我要上网课。那我的那一个网络不稳定，然后就去找爸爸，然后爸爸讲说，我在跟很重要的顾客在开会，然后你去找妈妈，然后妈妈说，我也在跟我老板开会啊，那为什么每次都是我呢？然后就吵起来了，有些时候是这样、哦、然后另外一点的就是，我们之间的那一个沟通跟互动会让我们有很多的那一个我们叫做期待或者是很多的假设。那打个比喻，每一天你都是期待只有我在做家务的，你都不用做，平时你在上班我们就算了，像我们两个人都在家上班嘛，为什么家务还是只有我在做？然后接下来那个老婆可能就讲说，为什么你不帮我一下？那可能老公突然间就觉得很委屈啊，为什么突然间你要这样子跟我讲话？所以在这一个部分，可能我会给一些小小的建议跟例子、哦、那打个比喻，我们会回想起，无论我们工作也好，我们在学校也好，当我们没有做到一件事情，或者我们忘记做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是比较喜欢怎么样的？第一呢，是被责问的语气，就是你为什么没有做？那如果是这一个语气的话呢，我们想想、哦、我们自己的感觉可能也不太好，为什么呢？就算我做了，我还是错的。好、哦，但是如果今天我们是希望，因为我们现在长期工作嘛，我们一定要找一个方法大家可以和平共处，而不是在争输赢的时候。当然家庭它不是一个法庭、哦、它不是讲对错的地方、哦、家里是讲情的地方嘛。那如果今天我们讲说，我们要找一个适合的方法去让整个家庭能够运作而减少争执的话，可能我们可以这样子做的就是回想起我们自己，好，如果不喜欢一直被提醒被责问，那我比较喜欢怎么样的那个方式。打个比喻、哦、今天我可以说的是，当我看到这一个丈夫或者太太他主动做一些事情的时候，那我们会可以想说，我表达那一个感谢的部分，谢谢你在我们忙的时候帮我做这一个部分，或者帮这一个家做这一个部分。那这一个东西听起来就觉得，是这一个是大家都会开心的，这个第一点。然后另外一点，可能我们会说的是，
哎，跟这一个老公或者跟这个老婆在讨论的部分，我们讲说，哎，现在其实我们的这一个工作都是在家嘛，但是因为在家的部分，我们工作时间也更长，所以之前我们可能可以做的这一个家务的时间，我这一个部分可能也没有那么多时间。那我想和你讨论一下，什么样的时间跟什么样的一些家务是你觉得你可以一起做的？这样子是以一个这样子的方式，而被问到的那一个部分，他可能就会讲说，诶，是哦，今天我们是讨论的方式，不是责问的方式。而且当我选择了我要做的家务，当我选择了我要做的那个时间，我会感觉到我为这个家付出，而家人也看到，那整个感觉就比较良好。在沟通方面，其实我们的整个家庭的压力就会减低。这个是我的一些小小的分享。那我想把这个时间可能交给如香做一个补充的部分，谢谢。好，谢谢耀文。回过头来我们即便是一家人，但是我们是不一样的人，所以存在差异那是很正常的。所以首先我们要把我们彼此的不一样视为它是一个常态。我想这个观念我们可以试着稍微自己提醒一下自己的这样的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因为疫情我们一同在家里的时候，它会衍生两个情况。第一个部分就是，其实空间就是权力的展现。你会发现，如果家里就一张桌子的时候，这个桌子是谁来用的，它就展现这个家谁的权力最大这件事情。所以如果我们同时，我们两个人都是双薪家庭，同时都视我们的工作为很重要的一个部分的时候，我怎么样使用家庭的空间，我想它就会有个权力不对等的落差的一种失落的感觉。所以我还是提醒在线上的伙伴，我们其实可以在这个时候是稍微问问你自己说，我们有没有办法试着在不同的点上让这样的关系稍微比较对等呢？我愿不愿意去做这样的调整，先问问自己。如果不愿意，我也不勉强，因为勉强是没有幸福的一件事情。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常常挨在心里口难开，对不对？因此要请你做什么呢？请你睁开你的眼睛看看，除了冲突之外，有没有一些其他部分是在这段疫情期间你特别感谢你的另外一半或者你的家人为你做的，这样的眼光可以试着打开。所以我们可以选择说什么呢？选择去看到一些我们平时会忽略的一些事情，在这个疫情当中更值得我们去看一看。我刚举个例子，因为要想开你的玩笑，你刚刚说你在疫情期间不是变就是厨艺更厉害了吗？又是红烧肉什么的，对不对？这个时候你的家人，心里面想到说，哇，我又可以吃到你煮的这个红烧肉，心里面有一份感激跟感动。那这样的感激跟感动可以进入到心里的时候，可能前面再有的一个冲突，因为刚争那个厨房或者厨房弄得很乱这件事情，可能就会暂时的把它放到一边。所以我们提醒自己，就是我们要保留看到我们值得看到的好的地方，同时我们也要看到我们一家人在这屋檐下，因为空间权力的不对等，其实很多时候它会产生一些的冲突，那必然也是一个常态。我们试着用同理跟尊重的这样的一个态度，希望我们可以更好的度过这样的疫情，而且更好的彼此了解。好的好的，谢谢两位主讲人。我是很高兴两位主讲人不单是讲解都很清晰，我相信各位这个观众，在我们这个网上的观众都听得很清晰。我们这个网上那个直播呢，那边有一个二维码，如果这个观众呢要想捐一些文化捐款的话呢，给我们这个龙水中华大会堂，我们是一个 NGO 。我们就是非盈利团体来的，所以可以在那边扫描一下那个二维码。那广告过了，我就回到来这边。这边还有一些观众提了一些问题。这边有两个问题呢，是关于生病的。我看我就两个一起来问好不好？因为就可能是同时来处理，但应该是有一定关系。第一个问题是这样的。家里的老人家因为生病的缘故呢，情绪就变得很暴躁。然后虽然理解家人生病的关系才会变到这样子，但是本身呢，身为这个照料者，就是照顾这个老人家的这个家人，情绪也是会受到影响。那有什么办法
可以疏解这样的一种关系呢？好，这个是一个问题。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呢，我们一家四口呢，同一个时间确诊了，我们就在这个疫情期间，我自己已经很担心自己了哈，然后还要担心其他三个人，可是呢，他们不能够体会到，就是这个发问问题的这个观众他自己是很担心的，他说我都无形的这个压力要怎么样的疏解呢？可能是这两个问题是不一样哈，但是可能可以分开两次来回答哈，分开来讲解一下，谢谢。耀文你可以开始哈。首先我来看一看的是，先回答第一个问题吧哈，那就是家里老人家的那一个部分哈。这一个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点的是，我想跟这一个询问的伙伴说，真的是辛苦你了，因为你要长期的去照顾一个生病的老人家，只有真正经历过的人才知道当中的累跟辛苦。因为我们一方面是很爱他的，我们知道我们很爱他，所以我们很照顾他，但是一方面有时候我们自己也会累，而我们可能在情绪反应上也会做出一些我们自己都没有想过会做的，可能我怎么会突然之间大声跟他说话呢，事后我们会很内疚等等。所以这一边我们所讲到的是，身为照顾者的这个部分其实真的很不简单。那现在我们其实可以怎么样的去做呢？第一点，我一定要让大家知道，你要记得其实你已经告诉自己，你已经有在尽力的在做了，你不是做的最好，但是因为你有尽力在做，你已经做得很好了。先不要否定自己的部分，因为有时候我们突然之间累的时候会失控过，我们会觉得我是一个罪人啊，我怎么做到这一个这样子的部分。然后第二个部分呢，是照顾者其实我们也要分工合作的，就是一定要记得我们是有这一个，如果家里还有其他兄弟姐妹的话，我们一定要大家有一个分工合作的部分。如果有一些情况真的没有的话怎么办，那可能可以告诉这一个照顾者的是，我们一定要有自我照顾的时间，如果有一个长的时间那非常好，可能半个小时一个小时，那如果家里的情况真的不允许，那可能一个短短的10分钟15分钟去做一些冥想，做一些正念，做一些瑜伽，或者给自己一点点的时间写写日记。那这一个部分其实听起来好像很简单，好像很小，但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定要给自己一个这样子的空间。所以这一个是我一个短短的分享在这一题上。对，好，那我就接着说，实际上照顾者呢是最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其实很多研究都告诉我们说，照顾者呢，他其实面对的是身心的一种疲惫跟压力，因为你的心要牵挂着你的家人，然后你每一天还要进行照顾，你知道吗？饮食的照顾，换洗的照顾，那个服药的一个照顾。所以我想这样的一个照顾呢，它是长期的。记得我们有强调哦，如果你是一个长期处在一个压力的情况，而你又觉得逃不开的时候，它是会很辛苦的。那怎么样在一个当家人有生病的时候，我们因为关心我们的家人，我们会不知不觉的把病放得很大很大啊。所谓放得很大很大，就是说好像我们时时刻刻都要看着我们的家人，确保他好好的，而忘了有我们自己给自己的这样的一个空间。所以即便我们还是长期的照顾，可是有没有一些时段是我们其实不用一直看着的，是可以做一些我们想做的，我想这个部分还是挺重要的一块哈。那马来西亚的状况，我们会发现哦，我们有越来越多年长的照顾者。我举个例子，就是夫妻两人其中一方生病了，因此他的照顾者就是他的另外一半，因为可能家里的儿女都不在家中。所以你会想着你是一个长者，然后你要照顾着另外一个长者，那这样的一种身心的要求需求实际上是很巨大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样的一个情况，刚这样发问的这样的一个听众，他关心的是我怎么样可以维系那个关系呢？我想那个重点就是回到你身上，
当你自己有这样的给自己心理空间的时候，你会发现，当你面对你家人的一种不合理的情绪宣泄的时候，你有一个空间可以稀释它。等于是我有一个想象的，给你们一个具象的一个部分，就是你跟他之间中间有个软软的枕头。如果他要生气的时候，他的生气是冲着你那个枕头，你那个枕头先吸掉他所有的气，不是直接的冲向你。因为有时候对生病的人，他发出来的那种情绪的一种暴躁，有时候是对自己身体没有办法移动啊，或者是痛楚啊，而觉得特别的暴躁。可是他暴躁的语言会让照顾者觉得他是被责怪的语言，所以当你在他中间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可以稀释对方的怨气的这样的一种想象的或者建立的这样的一个空间的时候，你知道他是辛苦的，同时你也要告诉你自己，我也是辛苦的。所以，我们两人之间有这样的一个空间，吸收了这个部分，我们透一口气回来再继续。我想这个也是可以的做法。好，就先想到这里。好的，刚刚谢谢两位主讲人就回答了刚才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照顾老人家哈，这个身为家人也是很大的压力的哈，也很辛苦。那还有一个就是有一个问题，另外一个观众的问题是，一家四口同时间确诊，他自己也很担心三个人，然后也很他自己担心也很担心自己哈，所以这个时候他这个压力很大。要请问两位主讲人，这个要怎样疏解呢？有什么可以提供一些什么样的好的建议吗？亚文，你可以先回答。OK，是，其实当我听到你这一个留言的时候，我的心是蛮心痛的，蛮伤心的，因为，一个人确诊，真的已经有很大的压力，有很大的恐惧了。现在是全家人，你心爱的家人跟你一起确诊的时候，我们真的是无法体会，我们可以想象，但是我们无法体会当中的那一个担心跟压力到底会去到哪里哦。所以当我听到你这样子说的时候，可能我这一边可以做的一个讲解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对于担心、害怕所出来的反应都不一样的。那可能有些人呢，他是以一个完全压抑的，他一直告诉我不担心，我要装坚强。有一些呢，他可能是用生气的，我整个人很不耐烦，我真的已经不知道怎么样了。然后有一些呢，他可能是用伤心的，可能是用绝望的，就觉得说惨了，我一点希望都没有了。所以在这一个时候，我们就会看得到不同人有不同担心的面貌嘛。现在一家四口里面，可能其他人他所出现到的那一个面貌是，他们没有办法体会到，还会让我们有一种假象，就觉得说哦，好像都是对方比较。辛苦都看不到我的辛苦等等。那我们整个家人里面，不同人有不同的面貌的时候，有这一方面的主观的感觉，我可以说，可以告诉这一个观众，其实是正常的。所以这一点，如果要如何去解压的时候，第一点我们要一定要记住的是，每个人都会担心，然后每个人也相爱着他的家人，只不过他表达出来的行为跟方式，可能没有办法符合我们的当中的一个期待，所以让我们中间有很多的误解。为什么我说这一点会重要呢？是因为当我们的那一个想法上，我们的观念上知道对方是爱我们的时候，我们的那个委屈跟压力的感觉没有那么重。然后接下来的时候，我们就回到这一个压力底下，如果今天我没有办法从我的家人那边获得支持，我有没有办法找到信任，我所信任的人，情绪上的支持我，情感上的支持我。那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可能是在沟通上。那在沟通上的时候，我们也要给自己打一个预防针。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就算我好声好气的跟对方沟通都好，我也要有一个预想，是他可能当下的情绪没有办法很平静的跟我说话，所以他可能也会让我会更加生气等等的。当我们有了这一些预想的时候，那我们再去的话，那
这一个情况就比较容易受控。所以这一个是我现在所想到的两个部分，然后可能包括如果你是非常是那种运动型的，那可能今天我就不先不去祈求家人的这个明白跟同理了，可能我在我自己的房间先做一些运动来舒压，或者是做我的一些爱好来舒压，那这一个部分也是可行的，在某一些那个案例上。好，我把时间交给如香。我们可以想象哈，当一家四口都确诊的时候，那个焦虑是很高的。那一般我们其实焦虑很高的时候，我们首先就很想要抓住一些我们想要控制的部分。那要控制的部分就很自然而然的，我们想说在某个点上要提醒我的家人或者控制我的家人。我举个例子好了，如果一家人呢，他其实上他在自我照顾的方式上面有落差，比如说A 家人他一定是定时洗手，他一定很注意自己的卫生，他非常注意自己的饮食。可是 B 家人是相反的，你会发现这两个人要在同一个屋檐下相处的时候， A 家人就一直提醒 B 家人要快点洗手，你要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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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都是因为出自于关心跟担心，对不对？可是他就会在一个紧张的氛围里面更加的让两者感觉到有种压力跟张力。所以回头来提醒问你自己说，就是那我现在都这样担心了，那我现在我自己需要什么呢？先把焦点回到自己身上，问问自己我现在可以为我自己做什么呢？如果我你看就在飞机上，我们常说飞机上紧急的时候，如果你家有老小，你首先是要救家里老小，还是先把那个氧气罩先给自己用？一定是先给自己用，有了足够的能力了之后才去照顾身边的家人。所以用这个部分来提醒自己说，当然我们是关心的，可是我们先把自己顾好。所以先从你自己需要的开始，那后面你要问的是，我认为我家人需要的，我的家人认为他需要吗？可能可以稍微问问你自己，或者问问 你知道换位换下问说，那我家人要吗？那如果我继续做的话，那对我们和对我的家人有帮助吗？等一等等的问题你可以稍微问一下。问的时候并不是说就是说你前面的做法就一定错的，并不是这样。当你反问自己的时候，实际上是创造一个心里面的空间。因此我相信为了你的家人和为了你自己，你一定可以有更好的做法和有方式来帮助你自己和你的家人度过这样的一个难关。那我特别也要在这里期许然后也祝福这家人还有很多很多线上的家人我们大家都可以一起度过这样的难关，一起即便是确诊也可以顺利的痊愈我们大家都平安健康非常感谢大家。好的，我谢谢两位主讲人哈。就是我听到两位主讲人提到这一家人的时候，我心里也是哎呀，觉得一家四口啊，这个真的是听起来也是也为他们担心了哈。但是我也要讲的是，其实我身边也有一些其实是我同事了，他也是一家四口，也是确诊了，但是现在已经21天了，已经陆陆续续的已经痊愈，有一些已经开始回到工作岗位上了哈。然后我是说这个时间其实要保持，我不是心理医师啊，不过我是说应该要大家保持一个比较这个正能量，或者是一个相信了哈，就是让自己的心情过得愉快，可能这个对自己的身体的健康可能也有帮助吧。可能两位主讲人可以讲得更清楚哈。那如果是这个时间点已经是晚上9:44了哈。我们这边再看看还有没有一些观众的留言哈。那如果暂时没有什么观众留言的话，我就想请两位主讲人稍微做一个 wrap up， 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对今天的一个这个主题做一个小总结啊。如果还有提问的话，我们待会再回答哈。但是如果没有的话，我们这个总结过后呢，我们就可以结束今天晚上这个讲座哈。也那就请两位主讲人开始哈。那耀文可以你先开始哈。好，那其实现在谈到这一边的时候，我首先想要说的是非常感谢龙须华堂还有全部在线陪到我们现在的这个伙伴跟观众，因为
照顾心理健康这回事，无论今天我们是为自己而听的，还是说为我的家人而听，还是说我想学习更多，将来有人有需要的时候，我能够利用这一些知识帮助到别人，无论我们今天是哪一个目的而来的，我真的是真心跟大家感谢。因为现在我们的整个情况其实是需要全民携手全民抗疫的，那今天有你们的来到，那我们就可以把我们今天所学到的这一些一切分享出去给其他的人，然后希望我们在这一个非常大的压力锅底下能够做到减压的部分，是这个是我想跟大家说的，谢谢。那我们常一起来提醒自己哦，包括我，包括大家，就是心理防疫，我们人人可以做。我们即便处在不同的环境，可能在线上的伙伴，你来自不同的州属，那你的情况都不一样哦，每个人的家庭也不同，你也不同，但是我们都可以重新，甚至从今天开始，为自己建立这样的一种心理的防疫。那所谓心理的防疫呢，就是让自己呢有多一点的弹性，让自己有多一点的韧力，让自己发现自己的强项，让自己守住自己的内心，然后一起度过这一次的这样的一个危机，然后一起试着从这样的一个危机里面找到自己想要发展的调整的这样子的任何契机，我想我们都有这样的一个能力。最后的提醒就是不要忘了感谢你自己，不要忘了我们可以适时的感恩我们还在这里，我们可以一起守着自己的家，然后一起守着我们的家园所以祝福大家，谢谢。好的，谢谢两位主讲人今天其实今天晚上呢，我也从这两位主讲人身上学了很多我就因为这个主持这个晚上这个讲座会呢其实对我来说还是第一次我是第一次当这个网上的主持人，心里还是有点紧张的，但是听到两位主持人的那个说话的声音的时候呢，我的内心就安定下来了，尤其是看到你们两位的那种亲和力那种这么有爱心的一种跟观众的一种互动一种连接所以我是很感恩你们的两位能够到来那我在这个时候呢，我也想除了谢谢两位主讲人，我也要谢谢一下那个百哥因为百哥也有帮我们做这个网上的直播让更多的人有机会也听到这一场讲座会然后接着下来呢，我们结束前呢，我还要先打一个小小的广告其实明天呢，我们有两场这个讲座会这两场的讲座会都是在明晚的8点，分别是在龙雪华堂的这个脸书上，还有这个龙雪华青的脸书上一个是青年团的，一个是我们的母会那题目是什么呢？我们龙雪华堂的天下是线上谈系列呢，有一个题目是新首相谁来做，做什么？这个请到几位主讲人，有王金发啦。有林鸿翔啦，还有一位是什么大学的一个讲师，忘记名字了。然后是我们的执行长王伟新来做主持人那如果对这个这么hot的一个 topic 呢有兴趣的，也可以来听一听。然后龙雪华青的线上讲座呢，是题目是微光见亮，然后拉万与青年世代的逆袭。这个题目我暂时就卖个罐子，那就请你们上来，年轻的伙伴们，如果你们有兴趣，你们可以上来听一听，就看他们讲的是什么了在这里呢，我是还是要介绍谢谢两位的主讲人，因为抽出这个宝贵的时间，也愿意分享就是对于这个心理这个健康的问题，给大家一些忠告然后也让我们能够在这个疫情期间呢。也能够大家多一点的这个调节的方式，或者是舒压的一种方式。谢谢两位的建议还有你们的讲解那今天晚上就谢谢两位，然后我们就宣布我们的今天的这个讲座会就到此为止谢谢，晚安。
拜拜，晚安，拜拜，晚安，晚安。